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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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好，各菩萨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们在讲这个经文之前，我们讲这个学佛大家一般观念好像很容易，其实学佛很不容易。世间法很容易学，但是出世法有一点困难学。但是呢，这个要入出世法的那个基础其实又不困难。先入它的基础五戒十善是佛法的基础，佛法就叫出世法。有了基础之后，你会发现，其实不是这么困难，不是这么困难。所以说这个行持所谓行持就是日常生活当中我们这个身口意的造作一定要有一个规范自我要求，这个就是学佛，学佛的行营学佛的这个觉悟，学佛的一切种种所以叫佛法那今天我们今天来到这个人世间我们这个心地里面是迷了我们迷住了，所以才在这个六道轮回里面。那现在呢，好不容易有这样一个因缘这个因缘是自己过去造来的不是你潜意识抽奖抽到的。你过去你在这个心地里面多少听闻了这个出世法佛法，在心地里面呢多少的受持五戒十善所以这样一个善根促使我们在这一生当中又一次的因缘碰到佛法。这佛法碰到之后呢自己要怎样要把握住机会毕竟这个要学出世法还要有因缘这个没有因缘这个出世法你就算你住在这个寺庙隔壁住在讲堂隔壁，你也无法接受，是因缘未到或者是没有因缘。所以既然我们有这个因缘的话不妨说这个慢慢的去累积这个出世法的基础出世法的基础就是佛法基础加五戒十善，这个先累积这个有一段这个我们所讲的内在的智慧生出来的时候呢，你会发现佛法这一句话好，佛法真好，其他的呢再说，世间法再说。为了世间法毕竟这个人来人往所以说有时候你坐在那个火车站你看这个人来人往会庸庸碌碌，如果说我们也跟着庸庸碌碌，几十年过去了那个两脚一蹬还去烧掉了，但是又如何所以我每次讲一个故事，就是有两夫妻有一个生个小孩子，这两夫妻每次吵架的时候呢，吵到不可开交的时候呢，这先生就把太太拉去哪里，去殡仪馆火葬场拉去火葬场干嘛？看那个棺木推进去这个推进去之前先看看某某某的什么名字，不管你今天是董事长，你今天是谁都一样，最后面就是装进去推进去烧掉所以说呢，这两夫妻看看之后回家为什么没有意见所以这个人生就有这样一个有这样一个环境让你去省思的时候现在问题是学了佛有了概念有了善根之后，你才省思这个问题生死的问题那既然都你看最终都要这个还去烧掉，那有什么好计较的？在这个之前内在的觉悟一定要有。什么是觉悟？对佛法这个佛法呢，我们能落实在生活当中的时候，你才发觉到佛法与世间法，就出世法是佛法，与世间的差别在哪里你就只感觉到知道了。那现在我们这个心地里面世间法的这个力量很牵强，所以经常的我们心就被禁住，禁是相是世间法我们内在里面本性般若智慧，它是什么？它是佛法所以我们经常被拉走，心随境转。渐渐的呢这个落实在佛法的时候，念佛也好，持戒也好
我们这个心地里面这个般若智慧，它会生出来。生出来之后呢，你会发现呢，世间法很多事情呢，吸引不了你。比如说比方讲我们总是爱逛街啦，爱游山玩水啦，爱怎么样啦，那些事情是相，它渐渐不影响影响不了我们内在的。那心里面有什么？有了一些我们讲禅定功夫，心渐渐不随境走。这个就是功夫。这个就是学佛的功夫。但是呢，这个功夫是每个人去修的，让它去恢复我们内在。这个东西是我们内在本来有的东西。不用去外求，不用去哪里找，去哪里找去哪里去找这个道，寻寻觅觅，心里面就有一个真道存在。只是呢，我们要依什么？依佛法一些观念架构，然后呢去行这个次第之修。这个次第之修太重要。如果今天呢，我们这个打比方讲，你三皈依了，也受了五戒了，之后呢没有下文了，这很快这个因缘就这样错过了，很快。为什么？佛法还是佛法，我还是我，我还是在哪里？在世界里面流的。如果说当这个佛法的因缘到的时候呢，不妨抓住之后呢，好好去品味一番，去学习一番，去改变一番自己的内在。你慢慢发现这个抓住机会是正确，是对的。这个就是呢，有福报的人有福消受，你才抓得住。没有福报的人无福消受，你就是就任由这个因缘它就过去了。所以说呢，所以学佛是看什么？看这个福报有没有福报？有福报的话，你自然接受；福报没到，你要在那等等什么？等到哪一天某个人、某件事、某个物之后呢，你有所体悟我应该学佛了。可那个时候呢为时已晚。为什么？可能学了半年学了1-2年，这样一生就结束了。所以不妨呢，现在因缘具足的时候，赶快因为呢这个修行在个人学的佛，你今天呢早课晚课这个时间是这样自己去定的。我要念10分钟，我要念20分钟，我要念30分钟，你自己去定这个念佛的时间。在心地里面，在我们这个有限的空间里面，所谓有限空间说，我们24小时是我们有限的空间里面，在这个手指缝里面找时间早课晚课自己去找时间因为毕竟这个学佛的这些过程当中那个因缘是自己创造的，而不是说等我现在是这样因缘到了，我要怎么样？创造因缘比等待因缘更重要。智者创造智慧人创造因缘这个智慧呢稍微欠缺的我等待那个呢另外一个呢这个完全没有这个福报的，任由这个机会就这样过去，就这样过去。我们看这个经典部分，讲到这是讲那个不学习。1、2、3、4、5、6、7、8第8行第2页第8行上面算第8行复次龙王若离以邪行，即得4种智所正法何等为是？1、诸根调顺；2、永离宣调；3、世所称赞；4、期末能亲，是为是。若能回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者，后成我时，得佛丈夫以密常相。这个谁佛陀又再一次告诫这个周杰龙王若离邪行，邪行邪淫夫妻叫正淫，夫妻以外的男女叫做邪淫那不叫正淫如果说呢，若离邪淫的话呢可以得到4种这个智所赞叹法何等为是呢？第一个诸根调顺这个诸根眼耳鼻舌身意6根6根调顺。后面会讲到这个十善业道经这个十善持戒受持心地里面这个6根这个愿处戒戒息庄严。这个身这个相是我们的身体这个十善业道经受持呢，它的愿处戒
一个五运，这是五运，那个12处，18界。五运是身体，你看这个学佛的人呢，修行的人呢，从心下功夫从心地里面这心地里面下什么功夫？下这个五戒十善，就是在生活过程当中开始调息，开始呢这个不两舌生活当中我们经常去通电话，不知不觉就哪里隔壁又怎样那他又怎样，他又怎样这世间人无话好说，只好聊世间法。世间法就是两舌要不然说喝了咖啡就是是非这个当中呢心地里面每天都照做12业。这个心烦恼，为什么？心里面因为烦恼所讲才烦恼，心里面不善所讲皆不善心不善，他的这个身口意呢，一切照做自然就不善这个叫一切法从心想生，心想生心不善嘛，那你所造的种种皆不善。今天我受持了13业道这个受持这个10戒它本来就是我们这个本性之戒。所谓的本性之戒，我们本来具足10戒的条件，这个我们本来就具足的。那现在呢，把它拿出来把它从本性当中拿出来叫做戒相。按照这个戒相去受持，第一个在生活当中开始这个嘴巴开始呢这个不挑拨离间不挑拨离间，刚开始是要忍，你要忍住。那这个忍之前呢，事后觉刚刚呢我讲谁如何，我刚刚骂人，我刚刚怎么样，心里面身口意在照做不善的时候，事后要去从心地里面做一个反省这个反省当中有功德因为呢我们心地里面有一个本钱这是过去修来的善根我们过去生当中呢，在心地里面具足出世法的条件，出世法就是呢五戒十善这个基础我们具备这个条件。所以说这个今生会学佛的人你在这个生活过程当中，从小时候这个对于这个伦理道德观念一些呢这个道德观一定有，而且很强烈这个是呢道理心地里面过去就有五戒受持五戒十善的这个条件，这个条件呢，在这个来到人世间叫做相，也叫环境，会随着呢这个道理，心里面的道理呢，在环境里面生活。所以说老一辈的人他心里面有五戒十善的条件，好修行。所以有句话，古人纵然他没学佛，可是他往生都升天因为他没念佛，他升天，原因在哪里？古时候的人他的道德观念比现在的更强烈，所以呢他生活过程当中两舌恶口妄起贪嗔痴杀盗邪淫他决定不照做，他一辈子行持13业道，所以往生都升天。那现在呢往生都到三门道去连人道都很困难你看你看我们来生去人道升天，还是希望极乐世界，我们看看自己心里就知道，你就知道自己会去哪里为什么？一切法从心想生，我们这个心地里面比方讲呢口业我们讲以贪嗔痴来讲我们心地里面世间法财色名食睡爱钱，视钱如命，色身体的感受享受名这个就是这个想这个名想要什么名利嘛，财色名食财色名食睡这个叫做呢第5条根这个财呢，君子爱财，取之有道。我用双手，我用我的本事去赚钱。这个本事是什么？自己正财是正财去赚钱。财色是身体的享受这个种种觉受享受
名，这叫什么名利啊，食吃，这个尤其吃哈，这个你可以怎么训练呢？这个每次哈，我们在吃饭的时候，肚子饿了，现在在吃饭，这个一碗饭呢啊，捧在手里，这个念头啊想吃，这时候呢停下来还是要吃，先看着自己。为什么要看着自己？啊，现在呢我们念头啊，这个时候心啊，这个吃啊，是我们心里面的贪念啊。其实严格来讲啊，我们那个本性啊，我们那个本性啊，不用吃东西的。那现在为什么要吃东西？本性受到染污了，受到贪嗔痴染污，看到食物就想吃，所以修道之人呢，修行呢，当你在吃饭的时候，那个吃的意念很强烈，停下来看着饭，谁吃谁要吃，这个是色身为了修行，为了念佛而吃，这样去做一个什么一个观，白色明时睡呢，比如呢这个晚上睡了，早上起来。或者到中午呢睡个午觉这是正常的睡眠都 OK 所以这个财色名食睡所以第5条个特别贪爱的话呢就不妙了就不妙了。所以我们心地里面如果这个贪念这些都很喜欢的话，生鬼道这个临终的时候这个人心恶鬼附，恶鬼附，然后呢什么地狱脚板出这个临终的时候看那个最后一个地方热地方，那就是呢往生到哪里去人如果说来生是人道，心窝里面最后冷掉的地方是心窝恶鬼是腹然后畜生从膝盖这边最后一个热的地方是膝盖。地狱就是脚板出，脚板最后面是热的地方这个是有根据的。那个中立有一个专门给他助念的他助念他真的是发大心。他怎么念？这个人往生了往生2-3天，他照助念，他就是要把你送到西方极乐世界。问题是他有条件，他有什么条件？家属要配合他因为呢一个往生的人他不管有没有学佛，他有办法靠念佛的那种功德力把你送到西方极乐世界，他就有那种办法你要有他的因缘他不是说你不按照他的那种因缘的话，他就不助念或者是家属里面有反对，他也不助念我们那个里面有一个成员是一个师兄的他的太太师姐，他就去参加这样一个很殊胜的一个助念法像我们去助念顶多1个小时、1个小时、2个小时所以尽可能人临终的时候连续助念8小时。我可以发问吗？你说。我小沈刚刚我跟他助念8小时，然后他去殡仪馆盯了大概2-3小时了。我们去到的时候，他拍给我们看，头还会跟我们打招呼谁跟你打招呼？小沈。谁看到？本来是正，我看到的本来是正的，后来是变色的。这样的。厉害助念的功德力很大。助念功德力。这样是不是很好？当然啦，你如果说这个我们心心是决定你的相今天呢我们助念的功德力，比如说呢往生的人他最后耳根最慢结束的，耳根最慢结束，所以他听得到。所以那个念佛的时候呢，他听到，再加上他有宿世的因缘，过去有念佛有修行，一听到佛他很法喜，那时候往往升天或升西方极乐世界就那个都不错。所以说临终对一个亡者来讲很重要。这样问题是我们而且讲也经常去帮人家助念我们也要帮他助念你不要说这个，所以说你自己真有条件，自己有办法不用助念，我自己往生西方极乐世界，那是内在的条件当然这个因缘很重要。当有人要往生，你听到说我们去助念，那你要怎样？要舍弃你手边去帮忙助念。为什么？你回来再做就好了。人家往生是一辈子一次而已，你要帮助他那种因缘很殊胜。就有一个师姐，呢，我曾经讲过，她每次助念他不去他出殡才去
结果呢，他的因缘是什么？往生是过年，大家没空。出殡过完年有空了，大家去出殡去送他，他的因缘确实这样子。你看你的起心动念很重要啊。你起心动念这个我现在没空了，没空了。你往生了，人家也没空。所以说你要尽可能，因为人的往生是最重要的时候，要助念的时候有因缘我们去助念的。手边事情先放下，没什么事情比往生更重要，去帮助他一下。我们就有那个因缘。当我们往生的时候，别人呢手边事情放下来帮我们助念。所以说这个就是什么？所谓因嘛。你这个是你帮人家助念是布施啊。等到呢你需要人家助念的时候，人家也在帮你手边人来帮助你。所以这些什么是因是果。这个都很重要。这个还没讲完。所以说呢，这个轨道是因为我们心念里面贪。那这个贪呢，我们不能以世间法认定。我哪有贪？因为这个人一般人不会认为自己很贪心的，对不对？学了佛之后，渐渐的，一佛法是这样，一关照自己，真的所以说我一辈子我那个贪更严重，叫兼贪心。兼贪心很麻烦，你知道吗？什么兼贪心？铁公鸡一毛不拔。为什么？以前穷家里面穷，就那种个性就造成那种铁公鸡。那个钱就存着，你就守着那个钱。钱不能出去，出去很伤心很难过。进来是很高兴。学佛的时候呢，这个发现这个大问题，没有经书讲兼贪心，就是正心态。我知道要度他自己，谁能度我？没有人能度我，大家都一样。我就是开始布施，因为什么？爱钱，我就钱去布施，这个才有办法。今天呢，你越是爱钱，你就从钱里面去布施到心为痛，这才有用。这个奸贪怎么讲？慢慢被你磨掉。这个奸贪你不度来生呢，又到恶鬼去了，然后到鬼道去了，很麻烦，麻烦。所以说呢，我们看自己的心地里面，贪嗔痴哪一个比较重？先从重的地方下手。有些是贪，像我是贪我先贪下手。贪能够下手之后呢，我们嗔痴你就有办法了。嗔呢是什么？这个像阿修罗阿修罗是很爱生气。他的生气呢是有名的，他翻书比翻脸还快。你一句话不对，你一个眼神不对，他就要生气。嗔恚心。所以说我们心地里面如果嗔恚心重的人呢，要修慈悲修慈悲观修慈悲观。问你要怎么修？心地里面没有这些佛法的基础，五戒13是佛法基础，没有这个基础的时候呢，我们讲贪嗔痴很难度，真的很难度。所以一定要佛法基础。佛法基础就好比地基一样，我地基的条件都有了，那我一层楼势必能盖起来。意思是说呢，我的贪嗔痴一定呢，我有办法度，就是因为我自己五戒13我有条件，我才能够度我这些贪嗔痴。刚才讲这个13业道这本经是13业道经，你慢慢受持第一个五蕴，我们喜欢的这个身体这个身体呢能够讲最好是无疾而终最好是寿终正寝，最好是身体健健康康，怎么样？叫五蕴身。这个五蕴色受想行识要调和在心心体里面这边讲的诸根调顺嘛。第一个呢，它就你看诸根调顺，诸根调顺呢就是心这个心要顺的话呢，就从13业道，从这边呢不邪淫开始其实它是讲说13业道里面同时受持这个诸根眼耳鼻舌身意它的调顺是在心地里面这个是有根据的比方讲一个人我们心地里面对于外在的人事物总是产生对立计较的时候我们也很想改变，就是没办法改变，就是改变不了我也很懊恼过这样一个脾气个性自己都讨厌，怎么改变所以我的这个我最喜欢的第一部经其实我是使用金刚经金刚经入空性，可是呢没有条件入空性，那就从基础。第二部经看到的时候呢是13业道经的后面后面有讲到人天声闻缘觉菩萨皆依此13大谛而能成就这个就是13大就是10戒
修行人呐、天人声闻缘觉就是这个阿罗汉、辟支佛、菩萨呢，都依这个13业道而成就的这么的重要。我看了之后找到路了，为什么？13业道呢，受是在心地里面这个心地里面受了法的滋润，法是什么？13业道，灌溉自己的心地。怎么灌溉？刚开始呢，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讲电话也好这个聊天也好这个开始呢，从两舌开始不两舌二口开始学着不二口。这过程当中是忍刚开始先从不两舌不二口不妄语，先从呢口业开始修。不绮语，刚开始口业先修口业你会懂得修了后面的这个贪嗔痴杀盗邪淫你都知道怎么修了所以日常生活当中先忍这个金刚经讲他一切法得成于忍一切的修行要有所成就，在于呢忍得成于忍，一切法得成于忍要成就的话呢，在忍当中佛法有讲呢，忍是修行最大的功德忍这个忍你一定要有什么？要有刻骨铭心的时候，没有刻骨铭心这个不知道什么叫忍，忍到什么？忍到心在淌血，忍到你掉眼泪，要忍到这种程度我的过程是那个是忍的，眼泪含着忍，对，忍辱被侮辱忍辱忍着过后呢消业，为什么？你会发现刚刚忍了半个钟头了，你突然间心地好清凉，消业，才知道呢当下的忍过去了从哪里？从心地里面造的业呢消掉，那个30分钟业消掉那30分钟本来要造业的，你忍住之后呢它的业所消掉，所以业这个业消慧那么心里面的一点这个业障消掉了，它消掉之后呢，恢复了智慧所以我们智慧是渐渐恢复的，不是得到智慧，渐渐恢复现在我们在人道心地里面贪嗔痴有种程度，现在呢把这个贪嗔痴慢慢恢复，就好比说呢这个身有好细胞，有癌细胞，我们身体都有。癌细胞也是细胞，也是我们身体。那心地里面呢善不善都是我们的心这个不善的心你拿不掉就好比说呢坏细胞呢，现在我全身坏细胞你拿不掉，只好什么改变改变心地这个不好的心态就是我们的贪嗔痴，我们会两舌恶口妄言绮语杀盗邪淫两舌种种的造作不善，在心地里面呢依什么？依这个法，依佛法，依十戒的这个戒相，戒相就是说不两舌不恶口不妄言不绮语不贪嗔痴不杀盗不邪淫，这个叫戒相，逐一列出来，这个叫戒相依照戒相去受持，受持当中刚所讲的忍忍当中呢，慢慢的这个曾经是我们这个所癌细胞不好的心态，它渐渐在撤，这叫转法界所谓转法界的意思就是说当一个人就刚刚讲，一个人在临终之前他这个人呢，他的神识比如在今天结束了，结束之后呢，他有一个能量，就是他的这个神识这个神识呢要到另外一个空间，叫转法界，从人道法界转到下一个法界，那下一个法界呢，依心地去决定的依心地决定。一般人他没有修行往往都到三的到了法界三的到了法界。那有修行的人呢，还有5戒的功德，至少还有人道。那人道就随着今生的善，包括你的布施那这个来生呢要投胎到好的这个我们讲富贵的人家去，或者是呢你有10戒的功德升天去了，当天人去了，这叫转法界法界是我们心地里面，现在我们心地的法界是人道法界。有些人他的这个法界不是人，他是人皮但是呢这个法界是什么？地狱、鬼道、畜生
它所现出来的相，它所现出来的相呢，就是什么？它的面相会现出第一道、五道、出生道的相出来，因为他心里面的法界的原因所以一辈子呢造这个不善，会把心里面法界都这样，都把它呢这个把它造作的相当不善。这个不善的这个法界，将来的去处一定因善而到，所以呢转法界就是这个意思。那我们学佛人呢，临终加上有念佛在这一生当中又自力就是实践。我们临终的时候是依阿弥陀佛的48愿的这个加持力。这48大愿是阿弥陀佛发的大愿今天我们在这个凡夫地念这个佛号，在心地里面凡夫地呢念这个佛号。那这个心地呢，因念佛的功德，弥陀48愿的功德加持每天念佛，每天念佛。但是呢，念佛跟持戒这两者之间是一件事情，你不能只有念佛不持戒那这个修行只有半套，无法成就。你要持戒，目前的戒就是呢五戒十善，我们直接讲十善十戒，十戒受持念阿弥陀佛，然后呢，在过程当中我们所念的一句佛号为什么我们念得出这句佛号我们称为大乘种性。何谓大乘种性？我们这个法界里面我们新的法界里面有大乘的种子有大乘的种子存在。所以今生呢这个自度利他法呢，我们能听闻小乘法呢今天我们不生在泰国听个小乘受持小乘，就是自利部分，没有那个因缘，所以我们生在台湾，台湾大乘是大乘国家。那我们的过去法界就是大乘嘛，所以一定生在大乘的这个环境里面，再受持大乘的这个受持所以说呢，这个大乘种性当中，我们心里面过去所发的是大心菩提心是菩提心这个菩提心呢，就是什么？利他之心是利他之心所以说呢，我们过去有发大乘之心、菩提心、利他之心再加上自利，但是多半是自利，在成就自利，就自己修持这个自利部分，利他部分我们过去比较少做那在今生当中呢，又一次的大乘的这个因缘又具足了，开始学习什么利他这当中我念一句阿弥陀佛，这当中有利他之心为什么呢？今天呢，我们真心发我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心，发这个愿再加上呢念这句阿弥陀佛，念这句阿弥陀佛当中就有利他之心，这个当中就有菩提心了。从哪边看呢？你看很多那个我们经常听到一些老居士这个80、90岁了，他不认识字，一辈子念佛他也没有发菩提心他也看不懂经文他只念阿弥陀佛。为什么他生西方极乐世界？原因就在这个地方。这48愿当中它是大乘嘛，它是大愿念这一句阿弥陀佛，为什么念阿弥陀佛？因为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成佛。为什么要成佛？要这样，要度众生要成佛。所以这个大愿你看这当中心地里面所发的愿，大乘种性今生能够接受呢净土法门、大乘佛法加上呢自度利他，真的行持自度利他行持在今生当中这自利呢是实践，我们自己净化自己的心。利他呢要什么？要这个布施布施当中财施法施无畏施这个利他这个利他当中这个财施法施无畏施当中呢，要学习在生活过程当中布施是心，布施非相。这个意思是说呢，布施这个心要有比方讲今天你看到一只狗一个拉力狗你当初起了什么心？哎呦拉力狗走快走，这个没有布施心布施心是什么？利他之心是过去在心地里面所听闻大乘
就是自度利他的这个法呢，在心地里面呢要起作用，起什么作用？看到一只拉力狗啊，你想想家里有没有狗？没有狗啊，有没有办法带回去养？把它医好，把它带回去养。我碰到过，真的医好带回去养。为什么？它来你家啦，不走啊，一个小狗又黑狗，我想啊，一黑它是烦啊，对吧？拉力狗就把它带去那个打针拉力狗呢好了，就抓回去。爸爸说呢，2只狗不行，为什么？2只狗是哭嘛，他说要养4只，我说2只够了，我说一直看前面，一直看后面，后来也相安无事啊，为什么？现在是一直看前面，一直看后面，所以那狗当我们有因缘的时候，你要帮助它，为什么？这个狗它只是一个身相是狗嘛，可是它的本性它的佛性跟我们一模一样那今天我们要学利他，不是学名相之利我有因缘在度你，我有因缘在帮助你，那叫名相。真正你要落实，当你碰到的时候，打比方讲在小处，今天上个厕所马桶里面看一只蚂蚁，一只蟑螂载浮载沉，你不要把它冲掉呢？那个东西把它讲，就它一命那哪一天我们有那个因缘跑到畜生道去当个蚂蚁的时候，你同样被救起来，为了你有那个因或者是呢我们讲现在不提倡放生护生因为放生会乱了这些环境。我以前是专门放生，放到斑鸠为什么？那个斑鸠它是在南部那个养鸡养鸭人家，斑鸠要去吃饲料，开始把它抓了之后一个个捏死掉，脖子捏死掉去。后来我们是要买回来给猪放。有人讲说你放别人抓，我说那你讲的，你看你抓得到吗？我放了之后被走了，所以很多人是为了反对而反对。后来现在政府明文规定，大型放生要申请，算了，没有这个意义，就不放了。我要把以前放了好几年都在放生那个放生的人都很有用，对吧？那放生都有目的的，有些身体有些为了什么，因为有些会如他的愿嘛，他继续放所以那是一个过程一个因缘所以这个学佛它只是观念上，把我们心地里面这个世间法的观念改变它不难。为什么说不难呢？第一个，我们心地里面我们有佛法的这个善根要不然你今生你不会接受佛法。我们心地里面有个佛法善根，这佛法善根它是出世法的基本。出世法就是呢，佛法就是了脱生死的这个法门，我们心里面有而且呢没有被蒙蔽掉，说还在，那仅有这个一点本钱是出世法。我们今生又有因缘继续把这个心地里面依这个善根这么一点本钱把心地全然改变，让它成就佛法这意味着说呢13业道里面受持13业道的叫善男子善女人你这经典里面你有些打开来，第一句善男子善女人就是受持10戒的行者，叫善男子善女人这个人呢受持10戒人心地里面他已经有什么佛法的基础了，有出世法的观念他的行住坐卧依佛法所以说我们心地里面要怎样？要把这个佛法在心地里面扎根我们有一点善根，这善根不要让它灭掉，要持续下去所以说念佛也好持戒也好，在这生当中外在的种种因缘相过程比方讲我们从出生到现在过程当中呢你这个吃多少饭，你得到多少什么东西，你赚多少钱你住什么房子，这个都是呢因缘这个因缘当中是依个人心地里面过去造福修慧而产生的这个因缘相这个意思懂吗？我们过去前一世有修5戒10善那10善呢不及格，所以升不了天5戒及格，所以升人道我们升人道还不错，还闻到佛法还不错。所以这个福与慧呢是过去生当中
持五戒十善来的。这个福呢是布施来的，这个智慧啊是心地里面什么戒，就是本性般若智慧。福报呢，我们布施的能量在心地里面叫福德，戒叫功德，所以功德福德不同。一般说我们去做功德，哪有功德？功德是你修来的戒叫功德，功德能转法界，福报转不了法界。这意思说呢，心地里面能量比方讲，你看我们今天受持五戒十善，我现在法界从五戒来转成十戒，那这叫功德。这功德可以转法界，我将来去出生天，甚至希望解决世界，这叫功德，是用功德去转法界的。福德呢，去到那个环境之后呢，你的这个身或者是呢你的所住环境，你所拥有的这些呢物质现象那是福报福德所以功德与福德的这个差别在这边。所以每次修的福慧，慧是法界我们的功德布施是我们的福德，就是你今天所拥有的物质现象界所以这两者呢要清楚，不能说这个搞不清楚佛法是什么东西知道之后呢，我们会在自己的有生之年、有限的时间空间当中呢，去讲修福修慧。比如说呢，有法会，我则来讲，来行善事，要修福报。在家里面呢，260中时时刻刻自己修功德修功德。修功德当中先从忍开始，忍辱是最大功德的，从忍开始修忍辱修有了，你则有戒体，有了戒体。有了戒体之后，你心里面装刹车了现在不能乱讲人家，我心底里面刹车，我就不会讲人家不会讲人家如何就好比说呢，你今天开车你去这个教练场这个学习的2个礼拜考驾照会上路了那表示一个人心底里面有了戒体了，在生活过程当中心里面有刹车，我嘴巴不会乱讲，我身不会乱做，我念头不会乱讲，那叫有戒体。这个戒体就叫功德功德这种人在他在日常生活当中一定是有行于道理。为什么？这个戒体呢，在心地里面它是功德嘛，功德是智慧嘛，智慧是道理嘛。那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的时候呢，他的所行所作所言都是道理这个道理就是什么？他心里面的法界。那将来的去处就有道理的地方不会说呢，你看地狱道、鬼道、畜生道去那个地方为什么？那个地方没有道理，就受业报，所以不能去。那不能去的情况之下，那我心地里面一定要什么？要能够怎样？能够呢正心的能量，能够方正我心的能量一定要有。那我将来去处一定有道理因为人道是有道理的地方，但是呢，这个地球这么大，有些地方是这样有些地方是那个道理欠缺的地方比如说你像中东那些国家，有些道理的欠缺在佛教国家里面呢或者道教这些比如说这个什么亚洲东南亚这些这个道理还比较具体一点你像那个什么西方国家很多道理都是这样，都有点偏佛教的它只有一些基础面的东西，它没有什么，它没有入心没有入心的功德力第一个呢就是所谓的受持这个仪的邪淫的这个自然的呢就诸根调伏这个邪淫包括什么？如果受五戒的人日间白天不行淫受持五戒的人白天不行淫第一个诸根调顺第二个呢永离宣调，就是呢永远心里面就不会这样不会造作一些，比如这个好像人讲人来疯很多人的时候呢这个特别高兴就失去了，心里面失去一种准则受外在因缘相的影响，这个心和随境转这个受持的邪行永离宣调，就是言语的过失渐渐心里面呢言语造作，
生了造作呢，都不会有过失，就离开这个过失了。34所称赞，世间人赞叹，为什么呢？这个毕竟这个邪行邪淫是心里面的贪念贪念使然。今天呢，把这个贪这个色身欲望这个念头呢，已经能够扶住了就世间道理呢，它能行所以一般呢，这个是受到赞叹的是妻莫能亲，就是呢这个太太妻子不会被人家调戏不会被人家呢如何，或者是呢这个娶的太太娶的太太不是那种我们讲的红尘女郎或者是呢去从事那种色情行业，或者是呢这个女孩女儿的受死去做这个各种行业，就不邪淫之后，这些状况没有的会没有所以这些都是应该受持的。这4种功德，若能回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的，就是呢把它回向一下，无上正等正觉后成佛时，将来我们一定成佛嘛。得佛丈夫以密常相，这个意思说这个丈夫以密常相，这个是什么呢？佛的这个一个庄严相之一，他的生殖器不外露他生殖器不外露，这个就是这个一个好的相之一在这边有没有问题？你说为什么离邪淫那个第4是讲妻，他是不是在讲另外一半并不是只有女对男女女生受死就不会是那个嘛，你的先生就不会被欺嘛。男生受死，女生这个太太不会被欺嘛，不会被欺嘛。我想说为什么只有写妻？对所以说法你要去你不能说这样子你就认定是这样子，断章取义，它是有那个互补性，佛法有互补性。那个师姐第一次来听得懂吗？听得懂吗？慢慢听这受法者是男众所以他是这样是对你就把它讲用佛法去思维女众受持，男众就不会。那34首称叹那什么？34首称叹34首赞叹是那个34嘛？赞叹过去、现在、未来。34。赞叹不是称叹称叹赞叹的意思对。所以这个佛法我们慢慢去了解。其实学佛不外乎就是把我们的观念，把那个世间法的观念慢慢转变就好比说呢，我们这个身体我们身体这个细胞有不好的细胞，有好的细胞嘛，让它转化成好的细胞，那好的细胞再把它升华超然那个什么以前那些修行人他有那个三昧真火，他临终的时候他自己那三昧真火发起来，他自己就火化掉那个就是他的修行的条件已经达到那种最高境界他自己可以三昧真火把火就自己做化掉，不用去不停的就火化掉，那是以前修行的，现在没有，现在这个功德力不够了。有没有问题？有的在日常生活当中这个受持比方讲我们经常会起烦恼，这个烦恼是心什么叫烦恼？这个烦恼呢，有自起的，有受外面影响的，这个都叫烦恼这个烦恼就是呢，我们所谓三毒嘛，叫贪嗔痴嘛比方讲呢，有时候早上起来没有人惹你这个不知不觉，那就是心里面的业障现前你感觉心里面很不舒服。那时候人的家人不能跟你讲话，因为他扫到台风了这是呢自己的业力现前。还有一种呢是外境不好的人事物，这个缘起了现出来的去影响到我们心被境转我们这个修行就在这个当中
修行不是在这个很好的环境里面现在我心情很好，如何如何，那不是修行的。修行在逆境叫逆增上缘逆增上缘。修行人在这个逆增上缘，在逆缘当中去提升自己，而不是在顺境当中。顺境当中无道所以叫苦当中的真谛，苦就是逆境所以说呢，修行人渐渐的在逆境当中，把当做逆境当做是吃苦碰到苦，碰到烦恼，一次一次的呢逆增上缘，心地里面去学习它就好比说呢，这个持戒每天的持戒因为这个现在持戒道场真的很少，很少，所以说呢，现在修行人的功德力不错所以说我们一定这个持戒绝对不能忘不能落实掉，因为呢，这个只有戒才能成就。为什么这么说呢？这个戒是善根它是善根，戒是我们的本性。今天呢，这个本性不能让它恢复的话呢，做再多的苦也枉然，没有用就如同呢那个梁武帝问达摩祖师，我盖这么多庙有没有功德？他说没有功德，正确，没有功德。为什么？功德是心地里面吃了戒之后你做这么多的善事接着这个盖这么多庙，那是福德，福报很大而已所以说呢，这个生活呢是佛法生活是相生活是相，佛法是心地这是实践。我们还有三毒还有贪嗔痴就在这个贪嗔痴起来的时候，开始修正为什么要叫修行？修正行为吗？把我不好的行为行为包括呢这个言语身的行为念头造作修正依什么？依戒去修正，戒就是本性，所以我们修什么？修本性之法，这叫自性之度所以从心地里面，在心地里面去受持所以说呢，这个修行就没有办法 copy 我 copy 给你 copy 给你，不可能要自性之度。那自性制度的情况下呢，要把什么？把基础面的东西这个是我们的这个地基实际是我们的地基。每天这个好比说呢，大家都知道这个盖房的过程，第一个是挖地基地基挖好之后呢，把地基各方面条件都处理好了自然就盖一楼了。修行也是这样子修行就是五戒十善的这个地基。2-3年呢你会发现呢，我能够盖一楼了，表示我们新的法界提升了，境界提升了在2-3年不一定这是比喻，或者半年1个月，你的境界又提升了，法界又提升了，从人道提升到欲界天1天2天，第3天第4天，所以我们在有生之年就依这个佛法让它提升。但是呢毕竟这个叫速出三界，速出是直的出去，这个要3大阿僧祇劫，这个时间很长，这个了脱生死时间太长，所以选择横出三界。横出三界呢，就念阿弥陀佛，往生西方极乐世界，横出三界，这是速出三界，就跟那一节竹子一根竹子比如这根竹子有3节我们呢要出去要出离的话呢，1节2节3节了脱生死。横出三界不用在这个地方直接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了脱生死这叫横出三界这个方法呢最快，而且呢最容易最有把握这个其他法门都是自力，唯有净土法门叫他力，他力是阿弥陀4发愿的力量，所以呢用这个法门修持简单修持，你念阿弥陀佛嘛，持戒念佛，持戒念佛。你用自力部分呢，你要开悟，你要明心见性，最终呢明心见性成佛你看要多少的时间？要3大阿僧祇劫，那时间太长。所以我们碰到法门，净土法门，有些不净土法那个人他不相信净土法门。无量寿经里面讲，他有些菩萨碰不到净土法门，
哎，我们居士居然能够碰到净土法门，哦，这个太不可思议了。而且那个碰到净土法门还会相信，还会受持啊，这个就是呢无量寿经所讲的，若不往昔修福慧，一时正法不能闻。哦，你们知道说过去啊，我们在心地里面呢，啊，这个基础里面呢，落实的太多，我们不知道啊，很多事情呢，这个我们不学佛啊，你不知道自己呀有多尊贵，不知道什么叫尊贵，内在里面。我们从世间法里面，这个渐渐的提升到哪里？到这个出世法的佛法，渐渐我们那个智慧啊，从本性当中生出来。哎，以前为什么做不到？现在为什么我们能做到？那是尊贵之处。这个尊贵之处就是我们过去这个阿赖耶识里面，在心地里面的具足的基础条件啊。所以说我们不要看扁自己。今天呢，能闻佛法能闻净土法门，能持戒念佛。过去生当中我们已经在具足这些，那最好是今生我们就讲这个仅有的时间不多念佛，实践念佛，然后呢发愿那这个生希望极乐世界这是自己去做那个为自己为众生而做。为什么？因为往生希望极乐世界它是大乘法，大乘法是利他之心所以这些都在我们这个修行过程当中去完成它去完成这往生希望极乐的基础。阿弥陀经所讲的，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得生彼国那就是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基础。那基础的话呢，你必须在哪里？在自己的一生当中，在有生之年1岁到100岁有些走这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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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等，在自己的有生之年当中呢，大家自己去具足不可以少善根，善根呢是戒不可以少善根福德因缘这个是戒，我们受持戒福德呢布施因缘呢大乘净土法门念佛这些是我们往生西方极乐这个条件。那往生西方极乐世界，并不是说这个佛陀带你飞到飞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不是。当下这个心净则佛土净。心净是呢持戒持戒心净，然后呢念佛心也净。因为呢这个念佛持戒是自利念佛呢是他利，弥陀示范这个力量。这两者力量呢都是让我们这个心清净。所以什么叫极乐极乐是这个快乐最高境界叫清净清净。你看这个人世间那快乐苦乐参半，乐是什么？物质乐，所以那不是真的。欲界天1天2天3、4、5、6天呢，他们受的乐呢是心，他们受是心里面什么？这个十界里，这快乐是从心里面发出来的。人心的快乐是受物质的拥有而快乐的欲界天1天以上之后呢，他们的这个快乐是从那个从本性当中生出来的善法，实际的善法而快乐。越往上的天那快乐越殊胜。所以西方极乐世界的极乐是清净之心，叫极乐世界极乐。那今天我们念佛心境里面持戒心清净坏事不做了，坏念头不起了念佛佛菩萨加持，让心也清净所以心净念佛一心不乱，念持戒念佛，这个心这个不想其他念，不坏事，都是善念，都是好念，让心成就呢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这个净土。所以心净则国土净也叫国土净。这个意味着说呢，我的心境已经达到西方极乐世界这个法界法界刚讲心嘛我们心一念佛一持戒，已经达到能够跟西方极乐世界呢相应的这个境界了这个屈身背请到莲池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不用飞10万亿佛土飞不是。当下
我们神识呢，神识一离开就是西方极乐世界，屈伸背景到为止，不用1秒钟，到西方极乐世界。为什么？当下我们的心就是西方极乐世界。那相反的呢，要去地狱，要去地狱呢，也是心里面，地狱啊，轨道这个49天之内，因缘到了之后呢，就是这样，阿鼻地狱是直接去跟西方极乐世界呢，这2个地方是没有中阴身的。比如说呢，今天我过世了，如果说生西方极乐世界没有中阴身。所谓中阴身就49天，它没有那个中阴身的那个生命49天没有，像阿鼻地狱它也没有中阴身，那其他都有中阴身，中阴身都49天，7天生死一次，7天生死一次，所以那个7期都要做，你不要一次把它做光光，不骂人，当场骂，那时候神是不会骂他也听不到所以7期每一期都要做，有因缘你要帮他圆满，为什么呢？这个7期生死一次7期转一次法界，这个7天呢生死生的跟死的要转法界，又转继续中阴身如果说呢这个1、2个期过了，他可能他因缘到了，到哪去？有人到人道有人到天道，有些人到三恶道去就是在这个7期当中他随着他的因缘，因为这个业心里面这个业它有它的空间性。什么时候呢？要去哪？要去这个三恶道，什么时候去人道、天道？每个人因缘不同，所以则在这个7期过程当中帮他做功德，帮他做功德帮他做功德呢，满分7分，我帮他做功德，全部给他，他得不到，他直接评分。对，所以我现在聪明一点，我活的时候自己做，7分满分自己做。好，今天讲这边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大家回见。